欢迎来到猫猫大挑战节目。今天我们要挑战的是，我们家的猫猫到底能跳多高呢？还有一只呢。Nice. Oh, 第一名哥哥，宝宝，哎呦，现在可以，现在哥哥了，还有只猫猫，唐嫣，快来呀，唐嫣！哎呦，另辟蹊径，哎呀！A few moments later. 快来，猫猫给你留着了，唐嫣。你在后面录。啊，晒它已经懂了，晒的。他也是他爬的，怎么办，唐嫣？唐嫣说他水手。哦，踩的，没有参加的欲望吗？踩的。来的，你已经对这个游戏毫无兴趣了吗？哎，来了。哦，哇哦！哎呀！所以我们家的猫猫最高的记录是能跳到130厘米，这是我们家的冠军。所以你们家的猫猫能跳到多少厘米呢？